那来网络问妒忌，我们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因为我们家还蛮擅长数据的，尤其是网络社群方面的数据。有听说？对，谢谢。那所以我们这次特别做了这个专题，其实这个专题我们还没有正式上线，然后就想说要专访完您了之后，把您的部分上去了之后，做 infodemic。对对对对，然后我们会有一个正式的上线。那稍微就是跟您解说一下，就是。我们这次呢，我们先来看这个好了，就是这个所谓的15个事件。其实我们其实是用了这个 David Ropack 的一个恐惧成因类别，然后我们去发现说，这次的这整个的疫情之后，就是从1月21号开始，那总共其实是这三个就是恐惧力去产生。那前面可以看得出来比较大的，就是大家其实是对危害感啊，然后就是这个人数代表什么？哦，人数就是传散力，也就是说，一个人得到这个资讯了之后，他对对对对对，那他觉得恐惧的因素有哪些？对对对，好，那其实后面我们就会看到说，从武汉开始，危害感就还蛮清楚的，就变大了。对，然后就你们没有折线图啊？我们没有用这个，就是、要使用者自己点来点去这样。诶，因为在手机上，想要给大家少数一点点的互动这样子。对对对，好。然后这个后面呢，就包括就是3月18号之后，境外确诊人数增加了之后，你会看到这个危害感，就人数的传散力又变得更高了。好，然后接下来就开始进入了所谓的第二次物资，因为二月份的时候有第一次，然后那时候大家就被大家笑说，其实根本就没有这么严重。可是3月18号这一次物资的这一件事情的时候，你会看到说，哎，还蛮明显的，就是那个尽量买没关系的。对对对对 对。可是人们对于不可控制的感觉，其实是有很明显的增加这样子。然后后面当然就是8号之后，其实又慢慢的变小了，就是你会看到说，其实这是敦睦舰队，所以武汉肺炎以来，你可以看到就是湖北，然后敦睦舰队的这个，其实让大家会觉得危害感比较高。然后抢购物资的这个部分的话，就是让大家觉得说不可控制力的恐惧力比较高。那前面我们还做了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传散图。那这就是三月以来，就是刚刚提到说，大家对于抢物资的这件事情，到底传播力道是怎么来的呢？刚开始的时候，当然就是我们会看到说，其实 PTT 开始有些人去讨论它这样子，然后有少数的新闻网站有在报道它。然后到了3月19号开始的话，我们就会看到说，哎，PTT 还有一些爆料公社上面的，这个就是美妆公社，开始也更多人去讨论它，然后更多的新闻媒体也都在讲它。然后接下来到了3月20号了之后，开始大家都纷纷去上传所谓就是物价上面都空的这些照片，然后也更多媒体进一步的去报道它。那你会看到越大的这个就是传散力道越大，其实大部分都是集中在所谓的 FB 的社团上面，然后这个是爆料公社嘛，这个是美妆公社上面，大家其实讨论跟传自己的图上去的就更明显的更多，所以这个这两个算是。我是因为你们没有分析 LINE 群组，对不对？对，我们 LINE 私人的群组，我们就是比较没办法。对，那所以我们其实还是有提到一点点，说在 LINE 上面还是有一些少部分人其实有在传它，然后的这个部分。对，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当然也就去采访了，包括一些专家，还有一些个案，然后他们自己的说法。那这个是在网络上面，大家开始在留言纷纷的。去讲一些留言上面比较明显的一些有互动的字眼，我们也把它抓出来，让大家稍微去看一下这样子。前面大家都是很感谢很辛苦，然后我们就发现到了3月18号之后，就是境外一路快速增加了之后，就开始会有一些人上网写的字眼就是会比较强烈这样子，然后我们把这些字把它抓出来。那你觉得差不多卫福部开始所谓正向防疫那个时候？对，是是是是。然后境外移入就开始对于这些回来的人，可能就比较有一些字眼上面的攻击力道就比较大。这样。跟你说到6月7号都快速增加，事实上并不是这样。6月7号？对啊。3月啦，3月。你一路跑到6月哦。这是在讲确诊人数上面的快速，对，但是就是说，你最后两个月其实并没有快速增加，是但你的图说还是写快速增加。好，这个我们可以再调整一下。好的，没问题。
因为还没有正式上。对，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说，我们就访问了一些个案，好，包括就是从武汉回来的人啊，然后滞留的台湾人，还有从境外回来的留学生，然后还有包括高一平小姐，她也是从美国回来的这些个案，然后他们当然都有提到说，网络上面的人的那些字，那对他典型的网络霸凌嘛，对，对他们造成的心理上面的压力啊等等这一些，然后这个是敦睦舰队的部分，然后当然我们也去访问了一些心理师跟工位的专家，然后想听听看他们就是那为什么是女巫啊？刚刚那些不是很多男的吗？敦睦舰队到底有几个女兵？可能我们用女巫这个字眼，应该讲猎巫这样子啦。Okay, 对，应该用猎巫，可能对对对， okay, 这个可能对是会造成误解。感谢、啊、感谢感谢、好，我们会再做一些调整。Okay, 那这个是秋口，他自己本身就是染病了之后，他自己也在网络上面也有讲过他自己的看法。那我们这次有重新再去访问他，那他当然个人反应非常的强烈，然后他就在讲说，除非就是疫苗出来，否则他自己还是会觉得他自己对于他个人在那一段时间承受的压力，他还是会觉得非常非常的大。包括我们在采访他的过程当中，他都要再三确认附近没有别的客人会坐在他的附近，因为他觉得他过去因为害了某些人被疫调嘛，然后也可能就是公司的同事不能去上班啊等等这些，那他会有一些压力这样子。对，那后面我们当然访问了就是包括陈秀琪啊，然后周木子啊、周雨熙的苏雨熙这些人，那请他们谈一谈说就是这一次疫情下面对因为社群的传散的这件事情，对普罗大众跟一些个案啊、等等这些人造成的心理的压力啊等等这一些他们的看法这样子。对，大概就是我们那最后我们自己当然有去算了一个就是阿林值，就是阿林值当然这个是目前我们台湾的 0.3 嘛，那这是WHO 的 2.5， 其实 0.3 是乡民所谓天生神力、啊、是是是，那我们、就是、怎么样都不会传，对、那这是我们自己算出一个所谓社群传染病上面的 R 零值，我们自己有去根据这些公式我们稍微去算了一下它，特别是讲恐惧吧，对，特别讲的就是恐惧、因为如果是幽默或愤慨的话都不是这个值，对对对，没错，是指恐惧的部分。然后我们得到的是 11.9， 那我们就算出来说大概就是如果一个人感觉到恐惧，他在网络上面发言了之后大概可以扩散到40个人左右这样子。对，那也就等于说我们这整个做完了之后想说，也请问政委说，就是这次其实疫情现在已经大家会认为其实到后疫情时代了嘛，对，在台湾啊，对对对，在台湾。那其实当然我们就会觉得说可能在身体的部分我们有一个控制力，可是这次显然对很多人来说，不论是我在抢购卫生纸，我在抢购物资，或者是对这些个案来说，你会发现社群上面的这些所谓的恐惧的传染度上面，其实反而是另外一个我们过去没有办法好像想得到可以去控制的部分。那当然也想听听看说政委已经从1月21到现在了嘛，那不晓得您会不会觉得还有一些其实以后或者是根据这次的经验我们可以再做更多的部分这样子。 OK， 很有意思，对，好，做得很好，除了个别用字可能需要调整，好，没问题，整个切换不错，对，好，回去就想请您谈谈看，所以我们就直接开始，直接开始，我看你还是看这个 cam 都可以，看您习惯，我都可以啊，好 OK， 现在是在调完之前我是不会讲话的，OK， 可以了 ，OK， 好，对，首先非常感谢分享这样子的分析啊，确实我们发现说在网络上面现在有一个词叫做 infodemic， 是，就是说 pandemic 是讲对身体的危害，但是 infodemic 是对于大家认识世界的方式的危害，因为我们在社群网络里面大家最容易分享的其实就像您刚刚讲的说不定是愤慨的那样子一个感觉，那猎巫当然是一种，网络霸凌是一种，但是也包含就是
关于这件事情的不确定感。大家只要一有不确定感的时候，总是会有一些阴谋论，因为阴谋论它就算是没有科学根据，它至少能够降低一点不确定感嘛。就是说都是什么什么什么的阴谋啦，的这样子的剧情，那这样子的剧情就很容易去让大家其他也觉得不确定的人按分享，就好像让自己心情多少稍微安下来一点。所以我想这个是很确实的。那我们在台湾处理这个的方式简称正向防疫。那正向防疫其实就是包含每一天的记者会，很多人都说到就是他可能很不安很焦虑，所以他到下午两点然后就开始看那个直播，那忽然之间他就发现他的那些不安焦虑也有记者代替他问出来了。那他有些记者可能问的比他想的还要更尖锐一点，对。那但是因为我们指挥官一向都是一个就事论事的态度，非常的虚心，就是你早告诉我们嘛，这个我们一起来想一想等等的这个态度，所以无形之中让人会有一种安定的感觉。所以我觉得每天下午两点记者会是正向防疫的一个枢纽。那另外还有两个很重要的，一个就是任何人随时只要不安，你就可以打1922。那你只要打到1922，大概90%以上的几率电话就会马上被接起来，那就会有很能够同理你的不安的朋友倾听你。那如果你有一些具体建议，好比像说我只有粉红口罩，我不敢去上学等等的话，说不定隔天大家都戴粉红口罩嘛。那所以这个是一个快速的政策的循环。那另外一方面，如果你没有时间去听完整的记者会的话，那当然有很可爱的总裁，就是卫福部的开放政府联络人的家里养的那一只狗，那所以他只要回家拍几张照片都不用付给图库任何钱了，他就有很多民营可以使用。那这些可爱的狗狗提醒大家要正向防疫的时候，好比像说在户外要保持2只狗的距离啊，室内要保持3只狗的距离啊，这个不但好记，而且大家一想到就会笑。那你一旦有幽默的感觉的话，那种不确定性就大幅降低，大概是这样的做法。嗯，那当然这次我们在访问个案的过程当中，他们也会提到说，虽然政府没有直接公布他们的名字，只给他们一个代号嘛，就是比如说个案什么什么什么这样子，但是还是会有人把他们就是相关肉搜啊，或者是针对他们会有一些，那这就是我所谓的，就是说当大家把不安的情绪投射在某一个个案的身上去转化，想要降低他自己心里的恐惧的时候，就变成所谓的霸凌去分散他的压力的时候，那所以有没有有可能将来在针对这种疫调的过程当中会有别的方法去处理它？其实你到后来就可以看到我们指挥中心这方面非常成熟的好比像说像最近才发生的那个不知道是弱阳性还是怎么样的那个个案，那你可以看到他公布的那个区域已经是非常非常的广，那是一个极大的统计区，你基本上除非你刚好认识他，你是被疫调的人，不然的话你非常难还原出他的身份来。这就是因为指挥中心在一大段的时间里面已经学到说大家肉搜的本领是很厉害的，所以如果他们已经密切掌握了密切接触者的话，那他们现在基本上除了一个大的分区南部之外什么都不会给，那这个就是要保护大家的隐私。那所以关于这种所谓的社群传染力的这件事情上面经过这段时间下来之后，政委有觉得有可以再更好，或者是假设我们遇到同样事情的时候可以再做的变得更不一样的措施吗？我觉得不管您刚刚提到的不安的感觉或者是变成愤怒，其实这本身并没有好坏之分，愤怒只是告诉大家这是一件重要的事情，他告诉旁边的人说我觉得这件事很重要。问题只是说当愤怒变成一种好像报复的情绪，报复的情绪通常有两种方式呈现嘛，一种是您刚刚也有提出很多字眼是说好像是要去伤害那个为我们带来不安全感的那个人，好比方说把病毒带回来扩点扩的这样子一种讲法。那这样讲法当然我如果是那个人的话，我也不知道就是当时我有染上病毒嘛，这样子是好像对我个人攻击。那或者即使不是去个人攻击，也许是会对一整群人的贬低，好比像说所有出国的人都嫌大家愚先进等等，那就是把自己跟他群去做分开，去做贬低的工作。那这样虽然不是指名道姓，但是事实上是我们叫地图炮嘛，就是一下子就会让更多人更不舒服。对，那但是你要怎么样去解决这两个，并不是说你就不能愤怒，因为愤怒是很自然的事情，而是说要指引出一个把这个愤怒能量带往说那我们接下来怎么样去预防这种事情发生，我们怎么样子透过我们的知识，好比像说去听当时陈建仁副总统所录的那个就是流行病学的就是通识课嘛，那你在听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
即使有零星的朋友们带了这些病毒过来，只要大家保持勤洗手、用肥皂，只要戴口罩，只要保持安全的距离，那我们的R值只要小于一，就算有这些零星的个案，它也不会对公共卫生造成太大的伤害等等。所以就是说，要把这样愤怒的力量把它 channel， 就是把它连往一个大家一起来学一些事情的这样一个通道。那我觉得这是我们指挥官做的非常好的一点，就是他不管是怎么样子不安的问题，到最后他都把它转化成，那我们来想一想有没有更好的做法，我们来一起学一些传染病学的知识等等。嗯，好，了解。但是我想说，还是进一步来讲一讲说，如果在这些做法上面，有没有可能我们在下一次或者在遇到的时候，您觉得还可以再做的事情呢？我有非常多事情嘛，就是说就好像说我们在预防就是身体的传染病的时候，我们说要肥皂勤洗手，我们要戴口罩，我们要保持安全的距离。那同样的道理，我们在处理 infodemic 的时候，勤洗手，那就好像是大家有基本的工位的知识。如果有基本的工位的知识，其实就不会被一些莫名其妙的谣言带着走。那这个是最最最基本的嘛。那或者像说戴口罩，好比像说你看到社群上面的这些讯息的时候，你可以先深呼吸啊。或者是先去看这个台湾市场的中心啊 ，MegaPen 啊 ，Rumor and Proof Truth 啊，或者是趋势科技，那是也是很可爱的狗狗，然后叫 Doctor Message 防诈达人啊等等，他们有很多我们叫做平衡报道，因为我们现在在网络上面，大家手机屏幕都很小，你已经不可能做版面上面的平衡报道，但你可以做时间序列的平衡报道，也就是说，当你看到这一则的时候，它底下有个澄清的讯息，或者你主动去找一些澄清的讯息，那这些都是很有帮助，因为这样从一件事情从两面看的时候，你自己才能形成你的独立判断，而不是说还没有形成判断就先要分享，因为我觉得太不安了，我不安分享的话我好像跟自己心里过不去，而是说你可以反射性的说，哎，那有没有关于这个的澄清讯息，关于这个的进一步的报道可以去看，就像是口罩一样去确保它的传染力可以减低。那最后就是保持安全距离了。好比像说我自己我用像 LINE 的时间，我就是醒来看一下，下班的时候看一下，我一天只用两次 LINE，而且每次大概都不超过两三分钟，那所以但 email 我是随时都会回，所以我是把 email 当 line 用，然后把 line 当 email 用。那这样的话，不管我的 line 群组上面正在传播怎么样子的，就是恐慌的消息等等，我不会牵着走嘛，因为 line 它最有粘着性的，就是你在等着别人打字还没有打完的那个情况，所以你的不安感会一直跟着他还没有打完的字去成长。但是如果你一天就说没有了，我一天就是在半点钟的时候、整点钟的时候，一天两次去看 LINE 的话，那你自然也不会受到影响。我看 Facebook 也是如此。那当然了，就是刚刚你有特别提到，就是说每天下午2点的那个疫情指挥中心的记者会，其实对抚慰人心来说，还有澄清一些谣言，其实是非常非常有效。然后包括看到政委，你也会有一些讯息，甚至也会去清回人家。对，对，为什么会想要做这件事情，就是清回的这个动作呢？对，其实对很多人来讲，他们有一个问题而达不到答案的时候，那他们当然自己就会脑补。那脑补当然是最补大补，那但是事实上补的大概都是错的。那我们这些人也不是说我们有一切的真理啊资讯，都不是这样，我们只是从我们的角度有一些可以贡献的事情。所以如果我们看到说，哎，有大家在传播一些谣言，有一些是我具体贡献，事实上已经解决，我们已经回答了，事实上在网络上面有个答客问，我就是把一个网址贴过去，对我来讲只是一秒钟的事情，我何乐而不为呢？而且大家就会说啊，那这个是不是小编啊什么，那我就会说没有啊，我都是自己回，绝对不假手他人，包括机器人。那所以长期来看，就是我们这叫做 accountability， 给出交代的能力就增加，所以大家就会像在 PTT 上面很多提到唐凤的一些不实的讯息啊，甚至在前三四楼就会说楼下唐凤，就是大家都知道的时候会自己上去回应。那这样长此以往，大家就会等到我回应，而不会自己去传一些不实的讯息。我显然没办法所有的官员都做这样的事情嘛，因为不是官员都会自己去清回这个部分嘛。那所以除了记者会以外，就是像这类型就是以社群传播力上面，我们有更好的方法可以去控制它吗？对，其实像 Facebook 后来就跟就是国际市场和组织有联络嘛，包含台湾市场和中心，包含应该是 Michael Penn等等的这些团体，现在他们只要一澄清，他们的澄清就会放在 Facebook 的那一则讯息的底下，
就像我刚刚讲的，是一个持续上的平衡报道，虽然版面上没有办法做到平衡报道，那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例子。又或者像是在 LINE 上面，像房价达人等等的这些就是由趋势科技，就是一个房毒软体公司嘛，所做出来的这样子一个 bot， 你只要把它邀到聊天室，它就会像扫毒软体一样，把你的这个每一个讯息，那它不限于这些就是不实的谣言，它也包含一些诈骗，包含购物诈骗啊等等165专线的那些东西，那只要他看到这些可疑的图片啊什么的，那只房价达人就会马上说，没有，这个是诈骗，你不太可能只用1000块就买到这只手机等等。当然，所以其实也会有人，很多人就提到说，我们是不是要针对这种所谓的网络不实谣言的人，对他进行更多的防范，甚至于就是把这个人抓出来。然后当然这次网络警察也有做这件事情，包括第一次的那个所谓的卫生纸之乱，到第二次就是货架被抢空啊等等。那其实我们也看到网络警察也在做这些事情，想办法去找到所谓的网络谣言的源头，然后想办法去把这些人揪出来，然后去控制这个部分嘛。那但是当然这件事情有两端嘛，有些人就会认为说这样子是不是跟言论自由其实还是有部分的前置，那但是也有人主张说这样的事情其实政府应该要做得更多。那你怎么看这个？就我们有一个很明确的定义，就你要同时符合恶假害三个要件嘛，就是你必须要是蓄意的，而且不实的讯息，而且造成公共的危害，这三个要同时满足。那这三个如果同时满足，那大概就不能叫做言论自由了，因为它的目的是把造成言论自由的这个土壤的底层，就是我们的民主制度，我们大家的身体健康去摧毁掉。那这个时候当然它不受言论自由的保护，这个在各国都是如此。但是如果它不是恶意的，就是我其实只是就误信人言，或者是说它不是假的，就是说，这虽然是有公众危害，但是事实上，我觉得值得报道，这叫吹哨者嘛。对，那又或者像说，他分享这些东西，其实科学上面是就是个人的主张，但这个主张双方都还没有被证实等等。那这些当然属于言论自由，我们有越多不同的想法，我们越有可能有一些新的创新出现。所以，我想我们是把恶意的、虚假的、造成公众危害的这一部分，特别在法律里面去定，而且并没有特别针对网络啊。像您刚刚讲到的，不管是公平交易的部分，或者是传染病防治的部分，早在网络之前，这些法律都已经在那边了。我们所做的只是说，我们确保说，当它在网络上出现的时候，它的这个法则是跟你在就是现实生活中是一样的，不会因为你在网络上面发言而有豁免。好，那我刚刚有特别有提到说，当然因为这次的事情，所以有些人会特别觉得说，譬如说我现在其实就是乱闯，好，只不过是看到别人这样他就跟着做，那以至于刚刚我们也提到说网络这个部分的传散力其实是特别的高，刚刚包括我们算出来，譬如说一个人感觉到恐惧的留言，他会造成40个人也会觉得，不，那是因为你们没有去算 LINE 群组啊，说明那个里面更高嘛。 对，好，对，所以当然也因为这样的情况底下，所以当然有人会觉得说，是不是要更加强力的去规范或是防范这类型，包括有些人其实他就只是乱传散谣言，其实也许他只是觉得好玩就做了这件事情，我们要不要更强力的去防范像这样子的人？不过你去问他的动机是没有什么意义的，因为对很多人来讲，就是说他看到他的不安，他的反射动作就是去按分享，所以你实际去问他为什么你当下按了分享，他已经不记得了，因为他只要一看到让他不安的，他就自动去按分享，这样子就会让自己舒服一点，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事实上这还是要靠就是消费者社群自己去给予监督。好比像说我们在垃圾诈骗邮件上面，其实之前也有很多啊，不管诈骗的信件啊、连锁信啊等等这些，那但是我们并不是说政府去通过一个法律去管大家的电子邮件，我们到目前为止都没有通过这种法律哦，我们是靠我们说服电子邮件的所有的这些就是营运者，你只要看到电子邮件的地方，你就会看到一个我把它标记为垃圾邮件这样子的一个按钮，那大家都已经很习惯了，不管你是用哪一个厂牌的电子邮件的提供商，你都可以看到说这个我是什么王室成员，什么手上有3亿元，你只要什么先给我一个账户，我付给你20%的处理费，这种东西，那你就直接就是会勇于去按下检举垃圾诈骗邮件嘛。那当你这样做的时候，其实你是把本来应该是私人通讯，但是他 abuse 就是说他去滥用私人通讯
其实去一次发给非常多人的这件事情，你把它公诸于众。当你直接按了这个检举垃圾商品邮件之后，这个寄件者的这个指纹就会被传到国际上叫 Spam House 的这样子一个技术组织里面，那他就会再去告诉所有其他的人说，哎，已经有100个人都说这个来源所发送的是这样子的垃圾诈骗邮件。你当你第101个人再收到的时候，就不能再放到收件匣了，就要放到垃圾邮件资料夹。那除非你时间太多去翻，不然的话他不会再浪费其他人的注意力。所以这个叫做multi-stakeholderism， 就是说多方利益关系人自己讨论出一套共同大家能够遵守的一个技术上面跟法规上面的一个自律原则。那目前为止在台湾并没有运用法律来定这件事情。所以同样的事情就是说，如果我们可以看到说像刚刚提到的，就是国际市场和组织或者是说大的网络社群平台，像那些有签那个自律宣言的Facebook、Google、Line、Yahoo、PTT 等等，慢慢开始实作像这样子一种检举的一种方式的话，那其实就像 PTT 上面其实它有它的版规啊，有三级三审啊等等，慢慢它就可以证明给社会看说，诶，它还是会对里面这些传散力高的这些谣言可以给得出一个交代，是这些自律的手段都穷尽了，我们才会去想说那有没有什么他律的方法，他律的手段都穷尽了，才会到您刚刚讲的要不要有个法律。所以这么说的话，刚刚我们也提到说那个传散力的过程当中，现在其实是有些是在 FB 的 group 上面去做这样的事情，那显然看起来这种的扩散力效果其实是蛮高的。但是现在这种好像因为它是 group 的情况底下，你也只能靠他们所谓的版主要不要去做这些事情。假设他没有做的时候，就像 PTT 有版主，假设会出来讲说，哎，你这样不行，要被进水桶，然后所以才可以控制。那现在显然没有这样的强制力的情况底下，你就会认为说其实是 FB 的个人，即使是社团，如果即使是社团，只要它里面有许多次大家分享那些被市场和中心或 MicroPen 等等已经被证明为不实的，而且版主继续纵容它在那个社团里面，那个社团到最后还是会被 Facebook 先是调降触及率嘛，那最后可能会整个社团消失，之前有发生过。对啦，其实爆料系列还蛮多的，后来就是被检举然后就被关掉了。好，所以您认为说以目前来说看起来这几个的做法看起来还算是有效的咯？也不是这样讲，就是说这是大家在平衡就是自律的这个机制，那以及他律的机制，好比像说 Facebook 也有成立一个所谓监管委员会嘛，就是用他律的方法邀请全世界的专家，包含我们台湾的译宁委员去加入嘛，那他们会去制定一套据说对 Zuckerberg 本人都有拘束力的这样子一套就是内容裁决方式，所以他们如果觉得有不足的地方，他们可以去做出判定。那当然这一套就是好像是公司治理但是内建司法体系的这种东西，其实之前也没有人见过，所以到最后这到底纯粹只是公共关系的一个设计，还是它真的会对公司治理有所注意，这个没有人知道，我们还要再观察一阵子。那当然就像刚刚讲，如果自律他律都不够的话，那要不要走到法律这一层，我想是我们可以思考的。好，那最后一个我讲其实是这样，就是我们前面访问了一些就是个案的人嘛，那不论是他被谣言或者是说被阻挡在国外，或者是他真心就是被传染了，然后他现在呼吁了，那他们内心当中都会对于就是这成千上万就是可能很多人在网络上面曾经对他们，然后心里都会造成某一些的阴影跟冲击的人，我不晓得政委会怎么样给他们个人一些建议呢？就是对于自己心情健康，每天在网络上用就是各种字眼对我人身攻击的人都是数以百计了，所以我为什么能够就是好像看到这些都笑笑的，那主要原因也是因为我有用一个精神按摩的方法嘛，这个也我分享过很多次，就是说当我看到一个指名道姓对我的人身攻击，我如果觉得不舒服，那我就会先深呼吸，然后呢不急着去回应，然后呢去可能泡一杯茶或者是听一个音乐，但它必须是我之前没喝过的味道或者没听过的音乐，那这个很容易，因为现在 AI 可以生成音乐哦。那茶的话就两种茶包混一下就可以了，那然后我就会听着音乐喝着茶慢慢的去消化那几个字，就好像按摩一样，你按到一个酸痛的点，你如果硬按下去当然就受伤了，但是你如果去运用就是比较好的手法在就是SPA 里面的话，那慢慢你就会把那边揉开嘛，所以
如果那一天我有睡够，我再一次醒来之后，我再看到同样的这些字眼，我想到就是很好喝的茶以及很舒服的音乐，那所以自然就不会有不舒服的这个联想。那这个在心理学上面叫做简明desensitization。 那如果就是之前也有受过网络霸凌的朋友的话，也可以参考这种精神按摩的方法。了解，谢谢您。谢谢。